唐诗三百首，滁州西涧韦应物。独怜幽草涧边生，上有黄鹂深树鸣。春潮带雨晚来急，野渡无人舟自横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我非常喜爱河边的悠悠野草，河岸上树林深处不断传来黄鹂鸟的叫声，傍晚的春雨使潮水不断上涨，流得更急。暮色苍茫的荒野渡口已没有人渡河，只有小船独自横漂在河边上。再读一遍，滁州西涧韦应物。独怜幽草涧边生，上有黄鹂深树鸣。春潮带雨晚来急，野渡无人舟自横。